君不君，臣不臣，是因为君上的荒淫无能，还是臣下的贪婪专权？旧的伦理纲常被打破，新的混沌望不到前路。如果天子是君权神授的正统，那么这满天的神佛又为何坐视叛逆四起，邪佞横生？我并不是愚钝天真的相信周天子一定会为我做主，还我公道，但我一定要见他一面，也许我能找到我要的答案。是谁？胆敢私闯宫禁！我是齐国的季将，康公之女，有要事求见君上。陛下已久不见生人，你快走吧。事关天下苍生，我必须面君直呈，请代为通传。说了陛下无暇召见你，再不走我就不客气了。
陛下最近不同寻常，奴很担心。啊，你是何人？我是齐国的季江，康公之女，有要事求见君上。原来是齐国的王姬，不过陛下好像不喜人打扰。如今佞臣当道，局势混乱，而君上久居深宫，蒙蔽圣听，我一定要见到陛下。前些日子陛下突然把自己关在大殿之中，封锁了所有的通道。据奴所知，前殿有一条暗道通往大殿，但是机关重重，奴不知道破解之法。不妨，多谢指路。奇怪，这两个点燃了的火盆自行熄灭了。这四个火盆看来不像表面那么简单，可能内藏玄机。或许将它们全部点燃，就能发现些什么。我来试试吧。奇怪，这两个点，这四个火盆，或许将它们全部点燃。
你是何人？私闯大殿，杀了寡人的侍卫，你是要谋反吗？君上恕罪，臣女是齐国的季江，康公之女，有要事禀报。季江，田青跟寡人提过，你叛军弑父，又闯到这里，意欲何为啊？我没有，是田和栽赃陷害，他将我父君软禁残害，霸占江氏巫女，利用邪术召唤亡灵，催眠和操控百姓，请陛下圣裁。田氏、韩氏、赵氏、魏氏，一个个都野心昭昭，今天要做诸侯，明天是不是就该娶寡人而代之了？等寡人能将葵皇的力量完全控制在手里，一个不留。哎，他孤身一人能闯到这里，必有神助。如果寡人能得到他的力量，也许可以对抗葵皇。你刺杀君父，诬陷田侯，闯宫杀人，冒犯天威，岂能容你？
江，你疯了吗？你真的敢杀我？你们这些兽首，身居庙堂，不理朝政，不思人间疾苦，争权夺利，贪图荣华，你们如何对得起百姓辛苦劳作给你们的供奉？不过都是些贱民，能为我所用是他们的福气，只有我才是九五之尊，我不能死。这么多年我忍辱偷生，与邪魔交易，周氏王朝不能断送在我手里。我是真命天子，我不会死的，我不会死。什么天子，就是个废物，还妄想反过来控制我。殊不知再过数月，你就会彻底成为我在人间的傀儡。哼，不自量力的小女子，坏我大事，伤我元神。何方邪祟，我不能放任你遗害人间，往哪里走？这洞看起来深不见底，正好利用这龙头下去看看。天子宫下竟然还有这样的地方，这恶鬼必是蓄谋已久，定不简单。周天子竟然会和他做交易，简直不择手段，昏聩至极了。如果让他得逞，这天下会变成怎样的人间炼狱，不敢想象。You
Thank you.
能追到这里，真了不起。你蛊惑人心，祸害人间，绝不能放过你。是你们凡人妄念太多，才引得魔界大门洞开。你们人间怎么说的来着？哦，对了，自作孽，不可活。我们人间还有句话，叫做"亡羊补牢，未为迟也"。恶鬼，看招！
鬼已灭，被他禁锢在身上的亡魂也终得进入轮回，各自投生。人间诸多美好，在该去的时候归去，用对的方式还复来，才是正道。我把周天子杀死了，他和邪魔做了交易，他怎能如此祸患人世？可是天子一死，再无人能还我清白了。从来成王败寇，真相重要吗？对你来说，天和杀父夺姐，可是对于得了他恩泽的人来说，他是比康公更英明果断的主上，哪个才是真相呢？即将回去你的原点，回齐王宫去。在别院，在博姑氏那里，你都已经见到了。天世无德，他的治愈之下，对少数人来说是仙境，而对大部分人来说，却是无间地狱。杀了他，取而代之，一统天下，救万民于水火。我不知道我能否做到。无论你是不是天命之人，这都是你身为继承了古神血脉的王姬不可推卸的使命。何况你本就要回去救你的长姐，不是吗？